好，眼看现在公投呢进入到了蓝绿的对决，那么近期在高雄有不少民进党的议员，他们呢就直接站在街头进行宣讲四项公投呢，也希望大家都投下不同意票。然而呢，现在也有民众发现了，说有另外一群人啊，他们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，也是在进行宣讲哦，可是呢，他们喊的口号呢，却是爱台湾，支持民进党的话呢，就要投同意票。难道是喊错了吗？绿营的议员呢，就痛批了，说这是对手的奥博，就是要造成民众的混淆。一群人在民众倒垃圾的时候举牌进行公投宣讲，还不停喊话。同时间，另一群人也在马路口做类似的宣讲。爱台湾，希望台湾，这里让民众团结。说爱台湾，支持民进党，公投就要投同意票。近期高雄的民进党议员都是像这样站上街头宣讲，四个不同意票，四项不同意，为咱台湾票子排队。喊的明明就是四项公投要投不同意票，刚刚的两群人是喊错了吗？绿营议员痛批是对手的奥博，这样是一个奥博的行为，让人不齿。难道蓝营的人，你们的立场跟伎俩只有这样吗？被指控恶意扰乱的这群人，就是先前的霸捷团体。他们说只是表达自己的理念，有什么错？我们支持民进党的也可以投同意啊。然而以类似的宣讲模式做反向的喊话，民众怎么看呢？就是不清楚的话，他真的会支持民进党就会去投那个同意票了。一定混淆。你讲我都混淆呀。如果还搞不清楚的人，确实会因此而混淆。随着公投日的逼近，蓝绿催票油门也催了起，面对对手的招数，也只能见招拆招。至于这样的喊话是否违反选罢法，高雄选委会表示会进行调查之后，交由中选会去评断。